圣诞节啦，大家准备怎么样？哇，今天这些小戏这样的，是炸鸡做的，雪花的，炸法，这是一二三四五六，六个炸鸡做的。看到里面的颜色，所以两个颜色的垃圾做的这样的。好，准备好了吗？来，我们一起准备圣诞节。好，大家请看一下。好，第一个介绍是准备的东西。是一个六个六间炸鸡的，还有这个是这样的，背面也贴在的，是活用的这个东西啊。好，请准备哦。好哦，六个炸鸡一样做的。好，一个是很简单，可是六个。一点点麻烦的。好啦，准备好了吗？好，首先对角打开，左右边往中央线夹，这样的，打开，左右边刚出来的这个炸行炸完，刚出来的炸行炸的，这样的，利用刚出来的炸行炸，哦，这样的。翻过来，下的角落往上的角落夹，这样的。好，再一次翻过来，下至七点子在中央点，超过这个角落的线，这个线夹的。好，这样的，看得懂吗？好，左右边一样的，这样的，这个中央线的部分，这个出来的角落，好，这样的，下至上部分的一张。这个线往下夹，这样的。这个角落插入里面，这个台子的里面插入里面的。好，营养品。好，一个完整啦，还有哦，一样的炸，好，这是最后呢。好，六个完成啦！
这个是在一起的。哇，很简单，很简单，利用这个。好，这是背面的。这个角落，这个角落一起的。叠在家里，这样吧，和鸡蛋的一样吧。这样的，最后一两个两个两个一起的，一二三个，最后一样的，这样的，一二三在一起的。整理一下，是外面的角落一起的，一点点漂亮的。好，翻到背面整理一下。完成啦！大家完成了吗？加钱了吗？我的说明怎么样？中文都听得懂吗？好，快到圣诞节了，所以我们已经准备圣诞节了。好了吗？如果这个影片你喜欢的话，请订阅、分享、打赞。你们给我加油的心情，让我好好介绍这句脏话，每天努力学中文啦。好，谢谢大家，看到这里，再见。